我用梦买蓝宝石金九九瓶做了个这样的吊灯，先把标签撕掉，再用打磨机切个九瓶，然后用 UV 胶做出水花的样子，干了之后撕下，再用 UV 胶粘在酒瓶四周。之后再用石塑粘土做些小鱼，干了之后用水彩颜料上色。再用鱼线把鱼穿起来，然后把鱼挂在酒瓶四周，最后安上灯泡，打开灯看看效果吧。